密克罗尼西亚哈，补充一下，他其实这次是优先跟俄罗斯断交的，所以等于是他开第一枪。他就是美国的啦。对啦，就是看起来就是跟美国是站在一块的。好，但话说回来，我们先来看现在呢，你看在这次哈，这个拜登他积极拉拢这个东盟的国家，不过多数的东盟民众现在已经认为说大陆才是东协的重要伙伴，大陆已经是取代日本的那个重要性了。因为呢，日本外务省有发布一个民调说，从2015年开始哦进行调查，大陆首度排名第一，日本落居于第二，那美国是排在第三。好，所以大陆现在呢是东盟最最看重的。那但是在此同时，其实日本哦最近呢也被发现到说，它其实哦这个数位化真的要加油。好，介大使，当然这个。你知道他这个居然还会有出现我们以前在用的那个 3.5 寸磁碟片，所以难怪一个补助金可以发到说要拖好几个月，像新加坡就很快啊，没几天就能够拿到手。就是日本其实呢这个在经济上面还要加加油，不过就大陆方面以数位化的实力来讲，当然也是远远的在超出，所以东盟现在对于大陆的看法更不一样，更加的重视。当然这个都是用实际数据累积出来的一种感觉嘛。那你就说你的贸易量有多大，对，你的投资有多大，对，然后你的观光客有多少，然后你的实际的这种所谓的产业链的连接有多少。对，现在能够到东协啊，比如到越南啊，到泰国啊，中国大陆的厂商投资越来越多。过去是我们台商，在之前是日本。对，日本以前喜欢搞这种所谓的雁行理论啊，说这些东南亚国家啊，亚洲国家啊，要飞在天上像一群燕子一样，那么大家合作飞得很有秩序，对不对？领头雁就是日本，这是雁行理论啊。70年代、80年代，日本人很自豪啊。现在日本已经飞在后面了，现在头是中国，中国大陆。那这个东西。这个要靠硬实力，硬实力就是你要从统计数字来讲，对不对？东南亚国协基本上跟中国大陆的贸易量越来越大，好像现在是中国大陆第二的贸易伙伴吧，不是第一了嘛，第一大贸易伙伴了。那对东协国家，它每一个最大贸易伙伴都是中国大陆。你可能在90年代或者说这个20年前，你去东协国家，你看日本的商社力量非常大。日本在当地的投资、雇用员工都非常大，现在已经都改观了。是，现在都改观了。现在中国大陆的这个影响力、投资，然后除了这些商业的投资之外，还有对当地的基础建设的投资，对基础建设带给这些国家很大的一个发展的一个希望。所以我觉得这个都是硬实力闯出来的。那不过日本的问题就变成，日本这个国家。政府欠债欠的最多了，它是好像是它的这个 GDP 的两倍，是世界有名，它现在是负债大国啊。可是你想日本这些政客在想什么，他已经不再想怎么改善人民的生活了，振兴经济，他想要做一个正常国家，他就想修宪法而已啊，把他的自卫队改名成国民军。他们的安倍先生搞了这么多年没成功，现在希望岸田文雄先生来继其伟大的志业，那他这个其他地方你不是他的重点，就会出现这种落后的现象。其实日本现在就是说无家可归的人越来越多，日本的一些大城市的周边也出现贫民区，这是以前不可想象的，所以日本正在往下沉沦当中啊。是，好，刚刚我看到我们线上有网友大家就纷纷在讲了，这个日本现在是怎样，太守旧了吗？还有人说他们现在这个可能很多大陆的朋友说都是在用指纹，但是呢日本的朋友们在用印章，所以有差别。好，我跟你讲，我教过这个，你教过这个，我以前教过创新这个课哈。那日本是改习惯最困难的国家之一，比如说传真机那个美国跟中国几乎没有人在用传真机了，那日本有70%的公司还用传真机，现在还这么多，他不用 email 啊，他就是不相信电子签章他要传真机，然后传过去之后还要打电话问你有没有收到，就觉得这样比较可靠安全，对对对，那是他的民族性。对，所以难怪说日本去年9月隶属于首相的数位厅成立设立数位大臣可是呢，他们的2020联合国电子调查。
日本排名从2018年第十位还下滑到了第十四位，这排名还在往下。而且它有一个很大的全国，像蜘蛛网一样的全国印章协会。哦，是。那刻章是很大的学问。但是因为毕竟他们的需求量比较大。那大陆呢？大陆现在的经济确实有挑战。亮哥，大陆总理李克强罕见召开，据说估计多达10万人参加的。全国稳住经济大盘的电视电话会议，然后有经济观察网的报道还形容说很罕见会有这么大的阵仗。大陆的经济现在要开这么庞大的人数的一个会议，用意何在？到底现在是出了什么事吗？不，因为我今天也收到了另外一个东西哦，5月24号发表了，就是 JP Morgan 哦，那他对中国第二季的 GDP 的评估。非常悲观呐、悲观是-5.4%。第二季现在因为是封控嘛，当然就是4、5月嘛，整个都封城嘛，对，所以他说是-5.4%，就是相对去年的第二季了啊。哦，是，那你就知道有多严重。嗯，所以这个大概就是需要中央、地方各级的领导都要了解现在要推的状况啊。对，因为我们有看到他推出那个33项措施嘛，其实很细啦啊，那恐怕就是要逐项的让大家了解目前的严峻程度啦。不过我看到了很多都是减税了，那有关那个消费券的部分，并后来还是没有人提出来。因为要触动经济，不外乎就几个方式嘛，啊，因为出口你现在没有把握嘛，因为欧美的订单也在减少啊。对呀。那你输入性通膨你也无法阻止啊。那最近有降息的？降息是宽松啦，啊，要让小微企业能够得到钱嘛。没错没错。然后减税，哦，然后有一些费用它要的延后支出啦，啊，那还有对极少数人的一些补贴啦，可是并不是。像台湾这样全方位的发钱哦，消费券啊，是，因为大陆对这个我觉得有蛮多人反对的啦。哦，比如说你一想嘛，他的成人大概有7亿人口嘛，那你一个人如果花1000，那是多少钱？7000亿人民币耶。那他就认为7000亿，实际上如果由政府来安排，可以做更多事。他就是有这样的想法嘛。所以我估计他接下来应该还会推出一些扩大投资的项目啊，那恐怕还是政府主导。是，好，这点大中老师可以补充一下您的意见，因为现在当然呢，一方面是要赶快要整顿这个经济的问题，还有什么要抓粮仓硕鼠。哎，如果我们这样小老百姓日子都过得不好，也不能让少数人在那里贪腐，对不对？所以要严抓严打。那前黑龙江省粮食局长胡东胜等。还遭开除党籍，300多名官员是开革法办，一定要做到这些啊，否则的话，小老百姓呢看在眼里，作何感想？可是大陆的经济现在确实是有很大的挑战。科普一下，水神呢跟病毒呢还有细菌在打架的时候呢，会变成什么？变成水，没有残留任何的污染性。那一天使用个100至1000次，其实也不会伤到你的皮肤。那家里有小孩的、孕妇的都可以很适用。哪里买得到水神生成机？请上快点购，输入我的推荐代码就会有折扣哦。